以后你要想吃黄焖鸡了，那咱就自己在家做，做法简单，干净又卫生，味道一点也不比外面的差。切好的鸡腿冷水下锅，加勺料酒去腥，煮开撇去浮沫，再捞出沥干水分，由热葱姜蒜炒香，下入鸡腿，翻炒至鸡腿微黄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一包这个饭店都在用的黄焖鸡酱汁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需要放了。炒香放香菇，倒入开水没过鸡肉，扣盖炖15分钟，放胡萝卜土豆块，再炖10分钟，最后放青红辣椒，大火收浓汤汁即可出锅，香喷喷的黄焖鸡就好了。做法是不是很简单？想吃你也给家人做起来吧。